哎，快，人家快下班了，我发现个宝贝，快来快来。不是这个大林肯，不是什么大林肯，三十几个 W， 奔驰 GLS， 这不是450，这不是大切诺基吗？对，这不是，你不管它是不是大切诺基，这个就是换皮的 GLS。哦，上一代 GLS， 这可是个新车，零万公里的，2022年10月份上的牌，准新车。哦、啊，现在拿到手可能就是得算一个二手了吧。嗯、可是这个你看看新到连里边连座椅套上面那个风袋上面里边的文档都没拆。我问一下，这个发动机进气口这罩是真的吗？这个发动机进气口罩是真的，这底下还有多一个罩，一会儿咱打开看看。哦，哎，这可是333匹的那320T 的真正的奔驰发动机。333匹，奔驰有这个调教吗？对，有。就是它不是原来奔驰不是376吗？36，他把这个三六七上一代367，他买的稍微低一点。哦、这个车据说网上花几个 W 就可以全原装升级成 GLS， 哦是吗？啊，就是什么前脸全部换掉，就几个 W 就升。哦、但是我觉得那样没必要，因为 GLS 在这一代的时候它的行驶品质是很好的，并且如果你在这一代上匹配了合适的空气加强包的话。这车拖车是非常棒的，嗯啊，但是这个问题呢，我也想问问北汽，如果它100%跟的 GLS 是一致的话，那它实际上的拖车牵引力控制模块都是完全一致的情况下，你花30多个 W 买一台豪华车，奔驰当年的奔驰啊，然后还有对于我来说，它还有比较强的一个拖曳能力，因为其实。太短轴距的车和没有拖拽能力的车去拖车的是比较危险的。嗯啊，所以这个车就是如果你对有我这样奇怪的需求，并且你觉得30多个 W 买一个原装奔驰真的是一模一样的，那我觉得这车绝对适合你。而且你在很多市场上已经看不到了，这新车已经很少了，它基本上都已经停掉了，而且它很多零件都跟那个奔驰是不是？基本上除了外观之外是100%通用。这个车不高级啊，它怎么头顶上没有两个激光雷达呢？哎，你上来，咱们上来看看你到底高不高级。来来，确实前脸看着很像大 G 的这么一个车，可是你看一下它的小喇叭，除了中间放一个五星，压了一个五星之外，跟奔驰的没有什么太大区别。是啊，是没什么区别。对啊，然后你把这个标换掉，直接你看它都不是那个，它中间直接给了你一个盖儿，就摆明了让你换奔驰。但是那个屏不一样啊，直博士啊，这个屏咱们就不说了哈。这套改起来开模成本蛮高的。也全有哎。哦，都有哎，2-3个 W 里边这一套全部改成。哇，性价比这么高啊！然后包括这些按钮都可以改成什么镀金边，就是镀银。不是按钮的方式和那个 GR。不，我看到他们抖音上把整个。全部改了，哇天哪！啊，包括座椅，然后所以说花大几个 W 你能还原一个车，但是你觉得这事儿有意思吗？我觉得没意思，我觉得有，那、啊、所以你看咱俩形成了分歧，对吧？所以实际上这车你当你一关上门的时候，这感觉就来了，基本上跟奔驰差不了多少。嗯、那这些东西它作为区分，我觉得它是必须要做的。嗯啊，并且它这个你看这个表都是，那表后连怀等都一样的，对，都是一模一，这完全就是定速巡航拨杆都是一样。是啊，所以如果说现到当年这个车你可要知道，它可是90几个 W， 将近100个 W 上的价格、嗯、啊！现在是卖不，实在是。我其实觉得唯一的区别就是这个中控、嗯、空调那块调的方式有点像上一代它的 ML 的感觉。哎，原来老的奔驰不就是这种两度？老 ML 就是非常有复古的感觉。不过比较遗憾的是，这个车全系都是只有5座版本的。哦、嗯。啊，我们到后边看一看它这个7座版本的。后边5座实际上是有点拉的，看它这座是可以调整成哦，后边这个板是干嘛的？对，这其实是5座版本，后边就是一个挡板。哦，就是你知道吗？这它其实是7座的一个座，然后现在给5座车用。这个座最大的一个毛病就是，第一它太靠前了。是，啊，它其实要往后挪一点会好很多，舒服一些。对，第二就是这个座的对腿部的承托，你可以看到我这，因为我腿比较长，还是没有那么舒服的。嗯，但是这个其实跟 GLS 也是1:1还原的，它除了这个后座能稍微往后倒一点之外，就没有什么可调空间了。前面如果坐的驾驶员特别喜欢靠后，其实这车第二排空间不是怎么大，但是呢，换来的呢就是。后备箱空间巨大，我们来后备箱看一看。嗯，这个车其实你把它放平了，我可以躺得很舒服。这后备箱巨大，这进深我都够不着，可能得有1.3米左右。嗯，这后备箱很大，并且呢，除了这个备胎之外，你看这底下还有一个挺深的藏，能够藏个30-40万私房钱的空间。嗯，所以说这车如果你比如说你是居家出去旅行要装东西，再加上你把后边改成奔驰的这个。
这个拖拽的这个拖车钩，我觉得是挺合适的。拉个船呀、啊，拉个摩托车、啊，这车还挺不错的。它的轴距、牵引控制都很适合干这个事儿。如果你真的特别喜欢上一代的 GLS， 想买一个新车平替，啊，如果你觉得你想买点 something different， 对吧？买些东西特别有个性的，我觉得30几个 W 还等什么？买一台回家玩吧。